嗨，好久没有直播了。我要怎么回答问题啊？对啊，好久没有开直播了。被奶茶抓伤了我的鼻子，其实不用耳机耶，我又没有听声音。给你们看卡比，有吗？看起来很累吗？可能我就好，我要开始回答问题耶。可能素颜吧，多少会有点黑眼圈之类的，然后也没有抓头发，就自然卷。男生嘛，对吧？自然一点。没什么记忆，对不对？不美记忆的。我现在来回答问题好了，我慢慢看。其实我是想玩那个回答问题。这个嘛，这一题嘛，这题好像凉拌哎，就凉拌好了。好 ，OK， 凉拌，继续喜欢。喂，真的很久，真的很久没有播了啦，因为之前也没什么时间跟大家聊天，对啊。那我觉得可以，就是久久播一次。当然会啊 ，Of course， 这个不去行吗？不去的话会被呛吧？虽然不是很想，喂，去，3月5号嘛，3月5号，没有，你比较忙，你会下地狱，你怎么还没下地狱？背景音乐随便选的。我用电脑看不到问题吗？好，那我顺便把问题讲出来。会播多久？大概播到我手酸就不播，因为我现在手会很酸。好，卡比受不了，他下去了，他去找奶茶打架。最近会想出国走走吗？会啊，那也要有时间。对，要有时间，因为出国要规划了什么的，我都蛮懒的。对，卡比，看不到问题吗？你们看不到问题吗？那这个功能是怎么了？7号到10号会有活动可以见粉丝吗？香港粉丝想见你耶，好像没有，目前没有了。对啊，但我也很想见你们。所以现在看得到问题吗？各位 ？OK， 有人说看得到。好哦，那，来吃小鱼干。奶茶叼走一只。各位，奶茶在我的身边。等一下，我拿一下手机。等等，他在玩什么？玩小鱼干。
OK。换一题。没有，我们这看不到他们就算了，好吧？我们主要是跟大家聊天嘛。因为我要看他们，我还要手机还要移来移去。看奶茶，等下会不会从我上面经过？灵异街11号呢，听说是5月多播，那到时候应该会有宣传，然后再多多的注意一下。卡比当然是狗啊 ，Hello。Hello， 新加坡 ，Hello， 新加坡粉丝，看一下问题哦。未来还有看到你跳舞的机会吗？应该有吧？还看不够吗？还看不够吗？那个越界直播那个还有那什么鱼摆那个啊，这个节目。哇，这个问题它不能随机出现，是不是？要用手要一直按，希望可以再人性化一点。我记得有个问题是什么？讲梦玲的三个缺点，那个我想要把它找出来，好想讲哦。那三，等一下，先等一下。算了。啊，给你吃，给你吃。然后再看问题。哎，这题蛮酷的。怎样的女生可以吸引到我？我想一下，我觉得身材我还好，身材我还好。我觉得个性吧，主要是喜欢小动物。对，如果她很喜欢卡比的话，我觉得会很加分。对啊，因为我家就有卡比嘛。那如果不喜欢狗的，可能就没办法。善良吧，对，没有一定的型，没有一定的型。好，快速运过，快速跳过。梦玲那个直接讲是不是？我可以讲10个了，好不好？梦玲10个缺点直接讲了是不是？反正等一下一定会有人录下来，然后标记他。就太矮啊，然后健身房就玩手机啊，对啊，占用别人位置啊，然后就排球我比较强啊，拳击我也比较强啊，像4个了嘛，然后很爱说干话、啊，等一下。10个有点多哎，10个有点多。然后，先五个。然后6个，然后喜欢黑人啊，就我明明都没有说的话，哎，不可以，卫生纸不可以，吐出来，哎，好忙哦。那天越界约排球，除了玉祥的手，还有什么有趣的事？就是梦玲她的脸被排球砸到。然后就是有人说我看起来跟她一样高，对不对？就是看那个我前天发的那个合照，然后那个人就说：“她不是180吗？所以我跟她一样高。”没错，我真的180，这很明显的吧，很明显的吧。直播可以留啊，可以留啊，可以留一下吧。卡比，不可以。啊，不小心，凶卡比被发现。卡比，你这样害我会那个，原始，我平常在家凶你。因为有时候咬妹妹很大力。这什么问题啊？下一题。
选问题好麻烦啊。可以。嗨，嗨，编剧。哦，我记得看《必胜大丈夫》哦，对，我的编剧朋友他写的，很好看，很好看。卡比，要微笑，要微笑，要微笑、哦。我有腹肌吗？没有腹肌，我是一块肌，这样可以吗？记得有一些问题蛮有趣的。有些电影还没有拍啦，七月，筹备中没？筹备中。卡比不要发出怪声。他比两岁。因为我很喜欢宫崎骏，对，从小就很喜欢，然后所以就是希望可以发一些东西给一些正向的能量给各位，对啊。特别安静哦。跨界里会有感情线吗？这个我真的不知道。对，关于剧情内容的什么我都不知道，好吗？那我们就一起期待，一起期待。宫崎骏，我最喜欢千寻。对，直播不凶他，结束好好给他吃鞭子，没有了。这题很妙哎，我还真的没有被告白过，因为我就长得很直，他们都说我很直男吧，所以我没有被男生告白过。对，其实我蛮直的吧。我觉得我脾气不太好。少宇是脾气好的人吗？我觉得我脾气不太好，但是我会忍耐。我会忍耐。再回答个几题，我就直接现场回答好了。你是什么时候发现自己帅出天际的？啊哈哈！大概从我娘胎出生的时候吧。没有啦，没有，这个我觉得我没有，我觉得我没有，然后一直在笑，我觉得我没有。当铲屎官的心情如何？很复杂，因为在铲屎的时候真的很臭，真的很臭，真的很臭。我原本以为猫很小一只，然后它的排泄物都比较香。对，但是错的。其实我觉得比狗的厉害。三维秘密。博宇跟梦都好帅，为什么？我怎么按到这一题？天哪！我不想回答这一题耶，虽然都按了，因为他们都真的很帅。
然后今年的目标就是可以再瘦一点，然后一定会有人说 OK 你看起来很瘦了，但是其实我们自己知道还没有到那个目标。对对对，然后最好就是把好好把跨界拍完。对啊，少鱼真的很喜欢背景播的这种旧电音耶，喜欢就好，喜欢就好。我音乐听得蛮广的。对，甘尼迪真的手舞耶。少鱼的学舞之路是怎样的故事？就高中热舞社啊，然后看学长他们跳舞很帅，然后我觉得有朝一日，卡比，奶茶，不要抓，不要抓电视。Oh my god， 对，觉得他们跳舞很帅，然后就开始跳舞，然后后来大学就每天练舞，然后就组团嘛，对啊，然后比赛都有得名啊什么，然后就想当跳舞老师，大概是这样子，跳六年吧，跳六年，跳六年，因为电视它现在那个背景音乐哈，有那个画面会有鱼啊一直跑过去，跑过去，跑过去，然后它就要抓了，完蛋了。如果不当演员，会想做哪个行业？100%健身教练。上鱼百最大的收获是什么？就是认识一群很好的朋友。对，健身教练，尝到甜头的职业。这个你们猜谁问的好不好？你们猜谁问的？会讲这种话，你们猜还有谁？好，奖品就是没有。好，答对了，杨梦玲，你才三小嘞。晚上你会吃什么？水煮餐，你看杨梦玲，你为人哈，大家都知道是你。然后，嗨，生日快乐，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。不，你瞧，处理一下，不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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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怎么那么不乖？我也要问，我是不是觉得自己很帅？没有，我觉得谢一红比较帅。我怎么会比谢一红帅？谢一红比较帅。越界里面是不是最常跟一红出去？对，因为我们俩住很近，我们俩住很近。所以就很好，很好约啊，很好约。啊，他酒量是不是不好？你们怎么知道？我应该没有出卖他吧？看一下有什么新的滤镜。哦，共同直播，不要乱按，不要乱按。我是一个爱演戏的小笨蛋。要按错。
什么时候帮卡比买新牵绳？我是一个蛮节省的人欸，我觉得那个牵绳虽然用了一年多一两年了，但我觉得蛮好用的。哪一天等它断了，我再换新的吧。等它断了，可能来不及了。就只是单纯想表白，好哦，可以，这可以，这可以。你都喜欢问这种挑拨离间的问题耶。我当然支持我家的狗啊，当然卡比喽。对啊，断了，断了也来不及，卡比就再见了。健身是我的老本行哦。对啊，我们来看留言有没有有趣的留言。问题差不多都回完了，来回答一些关于我自己的事好了。断了就可能卡比就他的 po 文就不会再 po 了这样。没关系，我还很多旧照可以拍，搞得跟那个什么一样，安眠书店一样。平常犯错，你可以走开吗？所以你们觉得我头发放下来合适吗？还合适吗？也可以往上梳啊。OK， 一红说还是觉得我可以把头发往上梳，是不是？一秒，一秒往上梳，真的只要一秒。自然卷的好处，一个直播可以两个发型，应该没有人可以办到吧？我看只有我了。搬家我又搬回来了，我搬过去，我搬回来，对，我又搬回来了。因为我觉得家人比较重要，还是回来陪爸妈。完蛋了，播不回来了。王一翔，你说什么？我现在播不回来了。播不，完蛋，播不回来。我知道我声音很低，我有朋友说我声音很像 bass， 低音炮这样蹦蹦蹦蹦蹦。我需要装法师啊，你可以帮我发一个吗？以后我直播我就可以临时脚。Hello， 1019。对，我声音我也不想这么低，但好像就天生的很低。可以配音是不是？我也想接配音呢。
那我觉得还是把一件事做好。完蛋，拨不回来了。好吧，那就往上输吧。天哪，我妈进来了。我不会跟你们说我妈是哪一位的。妈妈，你干嘛？我妈她很喜欢用她的 IG， 然后看我的 IG， 然后在那边说，就说，哎，今天卡比好可爱什么的。妈妈进来了，我可能突然不知道讲什么了，还是我们就关掉了。什么？我衣服很需要自装，我这是随性好吗？不然我也可以穿我的战袍啊。所以这样还要播吗？应该不用播了吧？不要啦，唱歌太好听了，太好听了，先不要。吹口怎么唱啊？想不起来就先不唱了。还是唱完美的扣球。不要唱歌啦，别的。快点留言区有没有问题？快点，我要来回答一些你们的问题，因为我之后可能就再也不会开了，没有啦，很久以后才会开。你们赶快问点认真的问题，不然我之后也都不会回答。奶茶在卡比的床上睡觉。可以送个飞吻给大家吗？我刚刚讲了梦玲的五个缺点了，等一下你可以往回看回放。国语没有缺点。OK， 遇到低潮的时候都如何排解？好，这题蛮认真的，蛮有建设性的，就是听歌啊，但我会听宫崎骏的歌，然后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然后就是沉思。对，哲明的优点哦。他对戏剧非常的钻研，他可以跟杨梦玲讨论奥斯卡奖，讨论个快吵起来，对，我都想劝架了。对，他觉得应该是罗马要得最佳影片，然后杨梦玲不这样觉得，然后两个就吵起来了。
然后他很可爱啊，然后小小一只的，很敷衍这样乱讲。燕子也没有缺点吧，只有梦里有缺点。我不太会跟别人讲心事的人。你们很喜欢问人家缺点，你们真的很坏、欸、你们真的很坏，这样不行。我们感情都很好的。队长的优点哦，队长的优点就是没有优点哎、欸，他很高啊，他很高，186，然后很幽默，然后很搞笑，然后唱歌就唱老歌还行。他缺点很多啊，酒量很差、啊，然后运动细胞很烂啊。然后开始问优点了，是不是？完蛋了，讲不出来怎么办？梦玲的优点就是他爱狗嘛，我觉得爱动物就是一个优点。然后，他戏很好啊，对，然后很努力，开始乱讲。哎，不然擦，电视会坏掉了，你们跟爸爸一起直播好不好？跟爸爸一起直播。您说对了，我优点最多。喂，应该没有裂痕吧？再有就修不起嘞、欸。我们家就没有电视了。大陆蔡导那部戏《赖茂的狮子倒影》，应该也在后制阶段了，对。OK， 有人帮我补充梦玲的缺点了。玉祥优点就是比队长更高，188嘛，然后又是超帅男模啊，然后家里有一个70-80寸的大电视啊，天哪！冲绳的伴手礼那是什么？小姐姐是 Daddy 啊，哦，还没有哎，还没有。奶茶长很大，奶茶现在3公斤左右。我私底下是不是很爱骂脏话？你从哪里看出来的？嗯，我从来不讲脏话，好吗？我蛮重朋友的，但我要看他值不值得我深交。对，有些朋友有心机哦。谢宏，你不要在这边借机宣传你的电影。最近单身，最近单身。林杰拍完，现在就是如果有的话，我会跟大家说。对，有些东西还不能讲。大家记得3月8号去电影院看《乳房》哦，很不情愿这样，没有啦，我觉得他演得很好，那我觉得这是一定要支持的，对，一定要支持的，而且他的议题也很
很有意思啊，就是乳癌的东西，那我觉得是现代人必须去重视的一个问题，对，然后如何去防范，我蛮期待的，蛮期待3月5号疫红会给我什么样的冲击，对。希望大家可以去支持一下。那我3月8号如果不好看，我就会先跟大家说不用去看了。对，所以你们可以等我3月5号的心得。为什么你看完了？你有后门哦。现在没有跳舞了，现在没有跳舞了。你有想合作一起演戏的演员吗？有啊，谢依红啊，电影明星呢，希望可以跟他多多学习。嗯，来卖女装哦，我觉得有意义的话是好的啊。最喜欢男演员其实很多，没有最喜欢，王柏啊，然后啊，真的太多了，真的太多了，一时之间讲不出来，太多。段奕宏啊，太多值得尊敬的演员，霍建华太帅了。谁不欣赏他啊？想挑战的角色，我觉得没有一定哎。对啊，我觉得都会想尝试吧。谢荣林乳房要讲到什么时候？乳房要讲到什么时候？啊，对，拍完跨界之后，我马上都是电影明星的话，自己讲，没有啦，我绝对不会称自己为电影明星的，太厚脸皮了，太厚脸皮了，这个。哦，鬼片蛮酷的，鬼片可以拍，可以拍。啊，黄渤真的很厉害啊，你不觉得吗？你不觉得他很厉害吗？我相信一见钟情哦。当然，一见钟情只是一开始。为什么我要演鬼啊？为什么我要演鬼啊？恐怖游戏不敢玩，但我敢看别人玩。看完乳房后，欢迎说出3个缺点，这个太狠了吧！那还有150个人，我觉得蛮开心的了。毕竟越界也播那么久了。演鬼要什么挑战？演鬼就把妆化得跟鬼一样，出来就很气很好啦。你出来人家说哇，你好像鬼哦、喔。鬼片我敢看，但我不会花钱去看。干嘛自己吓自己？好，好，最帅可以。哎，这一行不行，你很扁是不是？没有，反校我后来没有拍，我没有拍好吗？我要公布你的泡汤影片了。对，就是反校，就是那时候有一些状况，然后就变成是瞧不拢，
档期瞧不拢，后来就没有拍。对，就是都没有拍返校，好可惜哦。各位，我有谢依红的泡汤影片哦，想看的话，哎，私讯我。还有他喝醉酒的影片。小心点。我耳朵好像精灵，还好吧？没有啦，你们私讯我，我也不会给你们的。我是有道德的人。我爸也来了、欸，天哪，爸爸妈妈都来了。卡比阿公来了，阿公阿妈都来了。好，那我们再播十分钟好不好？再播十分钟，手酸了。对，我爸妈现在在台南，阿公回来了。爸，你有看到吗？大家都说叔叔阿姨好，其实不知不觉就聊一个多小时。最近在听《年少有为》，好听。我是台北出生，台北长大。卡比超爱阿公的。我每次说阿公回来了，他就会看一下，所以我很适合演喜剧嘛。好哦，下我蛮觉得蛮酷的。那你还会亲自刷票进戏院看乳房吗？不会啊，看免费的就好了，看什么花什么钱啊。我觉得我去 KTV 唱比较好听啊，现在叫我唱我有点难。装卡比也太像。老板怎么把我们家给透露出去啊？一红玻璃心碎满地了。没有啦，会啦，会看啦，会买票看啦，好不好？我好霸凌，我小学被霸凌过，小五的时候，那时候可能因为长得比较胖。胖子就被霸凌，对啊，被言语霸凌啊，然后被在厕所被欺负啊，蛮惨的。翻你白翻翻翻翻翻翻，我小舅也来了。
对，我小五真的很胖，有机会的话我可以发一个对比照。那我也蛮感谢他们的啦，我觉得我们也不要这么坏，我觉得蛮感谢他们的。但我可以体会那种，像你们有去看邯郸吗？我觉得他讲霸凌的那个切入点蛮好的，就是我可以体会胡宇威的心情。真的会，系统没有人问你被霸凌的事，没有人问你，没有人 care， 没有人 care 你被霸凌哦。就是我觉得那个伤痕可以变成动力，对啊，蛮感谢他们的。所以我高中才会跳舞，想让自己变好，然后学健身，学拳击，想要保护自己。所以如果没有他们的话，我可能都不会从事这么阳刚的运动。长大就会忘记啦，有些东西虽然不会永远抹去，但随着时间一直在走，它会越来越淡。你小时候被霸凌关我屁事，谢宏被霸凌应该是 他太白目了，可能到处惹人家生气之类的，欠霸凌这样。对，就不想被欺负，所以去学打拳啦。然后，可是长大后好像再也没有人欺负我了，都是我欺负别人，就欺负静阳啊什么的。但我都跟他开玩笑了。卡比，你干嘛？卡比，你干嘛？你看了、哦、我如果说阿公回来了，他会那个、哦。阿公回来了，阿公回来了。卡比，阿公回来了，他在找，他在找。阿公回来了吗？还找姐姐？姐姐？没有姐姐啦。卡比失常了。好了，有机会我再跟易宏一起开直播好了。好像回答的也不是很过瘾哎，但时间也差不多了，手机还没电了。手机还没电了，微博直播不了、欸、吃行马杀鸡好像快了吧，好像快了吧，但它属于参展片，参展片，所以我不确定大家看不看得到。最后要跟大家说，就是希望七月的时候你们都还在，对，因为七月会拍跨界电影版吧。然后，灵异街11号目前是，据说是5月会开播，对，目前已知的消息可以跟你们说的就这两个，对，然后希望你可以看一下我的改变。然后再 follow 我的 IG， 因为我会有宣传照片什么的。对啊，因为有些人可能会觉得等好久，等好久，等一年，然后就等不到了，那就是你们的损失了。
好，也很感谢你们。对啊，好，今天开了这个直播，应该也满足了很多人。那下次直播什么时候不知道。OK， 那我会越来，我希望我可以自己可以越来越好。对，那希望也回答到有些大家的问题，永远回答不完啦。那，总之我会把自己的生活再过好，然后也是不断的健身啊，把自己状况维持在一个好的状态里，然后平常也吃水煮餐，对啊。我也很期待能跟少宇合作，除了越界以外，所以我帮你，我帮你封锁好了。感觉你好像需要被封锁一下。对，然后我自己很期待跨界大家合作，因为有了越界的基础了嘛，大家很熟了之后，跨界会玩出什么新的火花，超期待。而且大家都成长了，对，这一年大家都成长很多，所以我觉得跨界会，我自己蛮期待的。小黑屋关起来，小黑屋关起来。好了，我再跟易宏约下次跟大家直播的时间。大家早点休息吧。不要嘞，不要也不是没办法。拜拜，我要去充电了，直播太耗电了。卡比，跟大家拜拜，你们也看不到，拜拜。